有着不同的区域，你们需要尽量多的前往探索。你还需要更多的点数。这台设备有部分电子元件已经老化了，你们去其他区域的时候多留一些，说不定能找到些替代呢。 第86次空间传输测试，请清扫附近区域，预计3分钟后到达。空间传，这台机器是先遣小队部署的，可以为你们提供装备支持。
要么确认死亡，但在这之前，我有一个大胆的假设，下次再试试。他们像是
陨石才出现的吗？或许我们的调查需要更谨慎些。做好万全的准备吧。